到学校呢？学校马上要今天上，因为当天有工作所以来不了，所以只能拨一个时间来学校看看老师。回学校感觉怎么样呀？回学校感觉自己特别的青春有活力，工作又朝气。感觉学校变化大吗？不大了，就才出去两年多了。听说你在学校时也是合唱团的？对，就是独生部。不是，我不是合唱团的，我是合唱部的部长。部长平时做什么工作呢？部长。报告。好，你们当时演出的作品里面，你最熟悉的一首是什么？我也忘了。妈呀，不一样，我在做工作。大王，老师们有事情。经常去学校的食堂吗？学校食堂比较便宜，大份，那个肉就少。我反正当时最想吃的就是那个咸菜饭，我忘了怎么请的。学习压力大吗？还能碰到好的老师，好像学习氛围怎么会压力大呢？大家都很轻松的在学习啊。以后还希望经常回学校来看看吗？那当然是，有机会就回来看看老师啊什么的。